大家好，我是钟小姐，在伦敦。今天是伦敦时间的8月7号，现在是晚上90点钟了。然后我本来没有想做这个视频，但是我觉得特别搞笑的是，我是8月5号录制的那个749局和秦岭龙脉被毁的那个视频的，外加就是我怀疑最近全国大片的洪水啊、暴雨造成的洪水啊，都是因为有日本的九局一派的他们那个风水传人在中国的各个城市、各个省市搞这种破坏，钉那个困农钉。然后把这些龙穴都捣毁，让逼的这些龙都跑出来，全国大范围的这个降雨。然后呢，我当时做那个视频的时候是在伦敦时间的8月5号的下午，那个剪辑完成以后，把它上传到YouTube 还有国内我的微信视频号的时候呢。在国内是8月6日的凌晨，大概可能1、2点钟。因为当时我把那个上传以后，我就去睡觉去了，所以它到底是什么时候发布出来的，我不太清楚。但是肯定就是在，国内北京的8月6号的凌晨1、2点之后，到我第二天早上起来，就是国内的那时候是下午了。那个时候我的视频已经发了，大家不要嫌我啰嗦啊。我必须要把这个时间线先划清。到了我起床的时候呢，国内已经是8月6号的下午了。然后那时候我一看那个网上的新闻啊、视频啊，就都出来说，哎呀，今天北京好奇怪呀，连续下了1个星期的大暴雨，突然停了，突然停了。然后变成了45度的高温，然后当时我立刻就给我姐打电话，我说，哎，我说怎么回事啊？我说雨突然停了，然后那个我看视频上还说今天北京都45度高温了，然后我姐说。岂止45度啊，我觉得47、8度都有了，就变成烧烤模式了。突然间，就是在过去大概是从7月22、23号左右开始下雨，然后到27号的时候就已经变成洪灾了嘛。因为那时候的新闻就已经出来说，北京在23号到27号这4天时间里面，降雨量是566毫米。那么北京去年全年的降雨量才600毫米，就是说相当于那4天下了北京去年2024年1整年的降雨量，整个是我看那个网上的新闻说是几十个西湖的水泼进了北京城。然后呢，但是我8月6号的凌晨，北京时间的凌晨发完那个749局和中国龙脉还有这个飞龙在天降雨的这个视频之后，你说巧不巧？你觉得真是巧合吗？然后突然间，等我起床的时候，8个小时以后，北京就我不知道它北京到底是什么时候雨停的，但是肯定就是在8月6号嘛。那8月6号以后，突然间就变成了酷暑，变成了大热天儿。然后我今天呢，我还跟我姐说，我说那现在是怎么说？就彻底雨就停了。然后我姐说天气预报说呢，过几天呢，这几天呢还是要下雨，但是可能没有那么大了。然后我立刻就去搜网上的天气预报，然后我发现，我不知道国内的北京的天气预报是怎么样，因为我搜的是就是一个世界天气预报嘛。那我点那个北京那个城市呢，它显示的是只有明天星期五，也就是8月8号的时候，北京还会下小到中雨，然后后面那3、4天、4、5天就都没有雨了。我看到的世界的天气预报是这么显示的，就一直到下个星期，可能要到下个星期周5、周6才会又有小到中雨。所以我今天这个视频啊，就跟大家讲一个虚构的故事，大家就随便听听看啊。就是我觉得是怎么回事呢？就是实际上啊，就像我说的，日本人他是贼心不死啊。不过说实话，日本人倒也不仅仅是对我们有这种深仇大恨。日本人他这个民族啊就很奇怪，他是特别好斗的一个民族。我就不知道他那个是那个日本岛国的那个风水有问题吗，还是怎么着？就是说，你说其他世界各地的这个老百姓啊，都是喜欢这个叫什么大家和和平平、和和美美的生活，就是日本不，日本就因为他也不只是针对中国呀，他那个1战、2战时期，他也打那个什么东南沿海对吧？然后甚至于偷袭珍珠港嘛，对吧？还去打美国，那美国是个巨人一样的，他那么点小日本，他还跑去打美国，所以这个跟他的那个国家的经济实力呀什么的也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日本的他这个民族啊，他的民族的这个特性啊，就是一个非常好斗的一个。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就是一个很好斗的一个，他而且有一点妄想症的那种，他想要征服全世界，他觉得他很厉害，他觉得他很牛逼，他能够征服全世界，他是这么一个民族。所以呢，
那我6号那个视频我就说了嘛，我说它是一个军国主义国家。那么虽然他二战战败了，因为你跑去偷袭珍珠港，然后美国砰叽给你2颗原子弹，一巴掌打下来，你彻底没声了，对吧？但是他还是贼心不死啊，他贼心不死。那么他也知道他打不了美国，但是他也不可能再来打中国，对吧？所以他就开始搞小破坏，他就开始搞各种各样的小破坏，他就要么去把秦岭我们的龙脉给斩断了呀，然后一看那个把那个违章建筑给拆除了。哎，说到这个，我昨天的视频嘛，没有讲那么详细啊，就是当初就是中央啊是下了6道禁令，才把这个秦迈的那个困农丁的那个违章的别墅才给彻底拆除，而且整个拆除的这个时间大概是从14年到2023年才彻底拆掉最后一所别墅，所以整个时间耗了差不多将近10年。才把那个，而且我昨天说的是100多栋别墅，今天我查到准确的数据是1194栋别墅，才把这1194栋别墅拆完。所以你想想看，这个地方势力得收受了多少这个日本的那个开发商的那个，就是那日本公司的那个贿赂，他才会这么死的不允许。中央是下了6道命令啊，最后才把它拆了，而且是历时9年呀。你说实话，如果说是中央第一次下令的时候，下这个金牌令的时候，让他拆的时候，他就拆了。那个时候也就是14、15年就拆了。那么他是大概12、13年才建成的，14、15年就拆了呢，还不至于把那个龙啊，那个龙也就被那个钉子被跟那小人扎针似的，也就才扎了个1、2年，可能还不至于死，你明白我意思吗？那么他一直耗到19年才拆除了大部分，然后最后一栋别墅是2023年才拆完，整个耗费了9年。让中央下了6道命令才拆完。那么这9年时间，说实话，那个龙啊，不叫奄奄一息，我觉得也基本上就这个龙的这个真气啊，也已经耗尽了。那么反正我看到那个也有那个网上的那个视频啊，也不知道真的假的啊，说呢749局还有这个道家高人呢，就想方设法用了很多那个招数。当时为了破这个他已经钉下的这个困农钉嘛，要怎么来破解它呢？而且他们还发现那个就是那个他不是往下挖了50多米的那个地桩嘛，就是钉那个钉子嘛。然后呢，他那些桩子里面还有那个就是叫什么金属我忘了，反正就是一种很辐射很厉害的那种重金属，然后做了6个菊花一样的那种鼎。我看那样子有点像国内古代的那种青铜鼎的那种感觉，但是它是在地下做的。然后呢，就那6个鼎呢，就是那个日本九局一派的那个他们的那个会标，或者是那个就是他们这个风水学派的一个标记。所以说基本上就坐实了，就是九局一派啊，就是日本的九局一派，这个他们是专门就是一说到这个又说得远了，就是说当初呢这个风水堪舆啊什么这个那个呢，是从中国的唐朝传到这个日本去的。那么中国的这一套悬空飞星啊、堪舆啊、阴阳啊、命理啊这些还有奇门遁甲啊这些传到日本去的时候呢，就是它有很多种嘛，也包括有八字啊什么的啊。那么在日本呢，就分成了2派，一派呢就是比较正统的，为日本的皇室服务的，它那一个就有点像中国那个古代封建社会的那个钦天监的那个作用，它就是专门给皇室服务、为国运服务的那么一个，它那个派叫什么我忘了，反正那一派呢是以奇门遁甲为主，就是以那个地形为主，那么还有一派的分支呢，就是这个阴阳堪舆，就是风水。还有一个是什么我忘了，反正就是说剩下的那两样呢，就是九局一派。那么九局一派在这个日本呢，它不是这个日本皇室的这个官方的就是负责国家国运的这种预测的这么一个机构，它更多的是在民间。但是呢，它实际上就是因为他们学这2个风水流派，日本的2个风水流派，他们的所长啊，他们的主要的擅长的东西是不一样的。那么这次闹事的呢是九局一派啊，不是他另外那个给日本皇室服务的那个，我忘了那个叫什么名字，大家可以上网去搜一下我为什么要说这个呢？就是那就基本上，因为他那6个那个像青铜器一样的那6个重金属的那个桩就坐实了，因为那个就是他们的那个会标嘛，就坐实了是这个风水学派的传人在中国搞事情。那么我基本上也可以肯定呢，
就近期啊，近期中国的各地，我说了拍的那些龙的那些在天上飞的那些视频，也都是我认为也都是日本，他看秦岭已经破坏的差不多了，然后他又在中国的大陆上七七八八的继续搞啊，继续搞，然后就搞出来今年的这些大灾。而且的话，大家记不记得？大家肯定不记得，因为那时候我们都没出生的。就是日本伪满洲国，就是在中国设立那个伪满洲国的时候，因为我以前有刷到过，就是关于龙啊，到底是不是存在，然后他们就是网上的那个包括维基上都有啊，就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物证，就是有人亲眼见过龙的物证，就是大概差不多100年前，大概是1930年代，日本在这个东三省设立伪满洲国的时候呢，就那个时期。有一天呢，那个是有报纸报道的，所以这个是唯一一个就是坐实了，就是有人亲眼见到了龙，而且有人他们还甚至有的把那个龙的鳞片撕下来带回家，还有的弄了一块龙的那个骨头带回家供着那种，你知道吗？啊，对，就是说那个新闻，那就是大家如果去查当时那个我忘了是在哪一个省了，突然有一天从天上掉下来，垂直的掉下来了一条巨龙，然后那个龙的，就是所有就是历史书上古书上记载的和这次这个伪满洲国的那个东三省的那个发现的那条真龙的话，基本上都是一样的，都说它是特别巨大的一个生物，就可能短的话有几十米，长的话可能上百米。然后我就单说这个民国时期的，在这个被东北的报纸报道了的这个真事儿的这个龙呢，它的直径啊。它的那个身体的直径就有1米，然后就是长的话说是多少丈我忘了，反正就是很大巨大的一条龙。大家想想，如果直径都有1米的话，大家能够想到它的那个大小了。所以说应该是一种，我觉得应该是当地龙王级别的一只巨龙。因为一般的小龙的话，它不会说它的身体的那个直径有1米的。你比如说蛇的话，你见过有一米粗的蛇吗？对不对？那得有多大呀？啊，所以我就觉得那个应该是镇守在这个东北三省，就是那块，因为长白山它也是一个龙脉嘛。长白山就是从中国的东北，然后一直延续到这个朝鲜、韩国。那我昨天的视频也说了，这个日本也在韩国，在长白山、青瓦台这些地方都是布下了这个风水局来破坏这个韩国的风水的，也是那种铁钉就是那个风水钉啊。那么所以呢，我个人认为的话，那么他们在日本当时在占领这个伪满洲国，就是东三省的时候，成立伪满洲国的时候，应该也是在东北布了这些局的。那么一个最典型的例子，我为什么要提到那条从天而降的龙，然后被东北的报纸有照片而且有照片，那个报道我还看了，有照片，就网上有，那条龙呢？那个就应该是九居一派也好，或者是他们日本皇室的那个风水传人也好，在伪满洲国布这个风水局的时候杀死的一条龙。大家明白我意思了吗？他当时就是一方面，他是在整个这个东三省啊布下了这个他的，就像他在秦岭布的这种局一样，不管他是修什么铁路也好啊，修房子也好啊，修建筑也好啊，他如果在地底下的这个地基里面扎了什么东西，那个时候又没有什么探测器，又没有什么那个叫什么卫星什么的，你哪看得到它地底下埋了什么东西啊？对吧？你如果他在地底下埋了什么那种风水的那种叫什么法器的话，你是根本在地面上，而且又是深了几十米，你是根本看不到的，什么都看不到的。所以我是确定他们在东北三省是做了这种手脚的。这也就是为什么东北三省本来它是物产资源是非常丰富的一个地区，但是从建国从二战以后吧，到建国到现在，他们那边的经济就一直都不是很发达，他一般都是做这种军工啊，还有这种重工业，但是他们就是经济方面就一直都不是很发达，就是肯定是因为他那块长白山的那个龙脉呀，已经被日本人在满洲国时期给毁掉了，而且他还把当地最大的那个管事儿的，在东北管事儿的那个老龙王给杀了。我真的没有开玩笑，这不是我瞎编的，大家自己去搜那个民国的报纸，因为我是在网上看了那个报纸的截图的。
我是看到那个报纸的照片的，然后连那个龙的那个，就是它那个龙的那个照片都已经非常非常模糊了，因为那是1930几年的照片嘛，那个又是印在那个黑白报纸上的油墨印的，所以已经很模糊了，但是你还是能够非常完整的看到那个龙的形状啊。哎，我怎么扯这儿来了？越扯越远了。哎，我这东三省的故事我回头再讲好不好？我今天接着再讲北京昨天到底发生了什么啊？那么昨天呢，就是说我8月6号凌晨的时候，我把这个视频发出去以后，然后到早上8、9点钟大家都起床的时候，就惊奇的发现雨突然莫名其妙的停了，然后一整天都是40多度的高温。大家想想看，40多度高温是不是就把那水给抽干了？原来比如说密云水库也好，还有那个就是怀柔啊那些地方，就是水灾非常严重，那个当时那个水位都已经升高到那个，就是根据那个淹的那个房屋看到那个水位都已经升高到2米高了，所以说已经非常大了。那么昨天的这个烈日当空40几度的高温，那势必就会吸干很多很多的水分，对不对？那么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大家想一想，虽然我的视频啊到目前为止只有几百个人看了，但是呢，你知道大数据它是很聪明的，所以我个人认为啊，不是我吹牛，我觉得很大的可能性呢是这个视频可能会被某些人看到，然后那些人可能就会上报给749局也好，上报给这个北京的这个管事儿的人也好，然后呢，他们肯定，你知道日本的那些什么风水乱七八糟的，它是从中国传过去的呀。它是从唐朝中国这边传出去，哎，你说我们中国人也真是傻啊！你有这些本事，你干嘛要传给外国人呢？你传给外国人，结果让他们现在来搞我们。所以我就说呀，这些风水秘籍啊，是真的只能是传什么传男不传女，传内不传外，传男不传女这无所谓，现在男女都平等了，但是真的不应该传外。你这么一传外的话，就搞得现在人家跑过来逗我们。但是我要说的是什么？因为我们是这个风水这些学派的老祖宗，所以就算他们在唐朝那边学到了一些真传，但是有句话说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你知道吗？所以呢，我是相信国内还是有很多高人的，包括台湾也好，香港也好，他们那边也有很多的高人。所以呢，我只能说呢，就是如果说是我们在唐朝我们是老师的那种情况下，日本人的风水高手是肯定斗不过我们的。但是呢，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战乱死了很多的人，那可能有很多的风水绝技都已经失传了。但是就算是这样呢，我很高兴的是他们还是斗赢了。而我现在要说的是什么呢？在8月6号，也就是昨天的早上啊，对吧？这个肯定是国内的北京的749局也好，还是道家高人也好，布的这个局斗的这个法，立刻就止住了这个北京还有全国各地的这种洪灾，就是暴雨造成的洪灾。那么最立竿见影的，我所看到的就是北京立刻变成了45度。那我没有时间也没有精力去搜全国各地的那个是不是那个降雨量多少啊，然后那个气温多少，我没有去搜。但是我还要讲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很搞笑的是，就是前一段时间不是北京还有广州还有这个台湾、香港这些还有包括四川、贵州各地都在闹洪灾的时候呢，唯独有一个省是高温2个月了都没有下雨。大家猜猜是哪里？就是河南。然后就是如果现在我把这个河南这个省也加进去的话，那这个故事就更有意思了。为什么呢？河南呀，也是6朝还是8朝古都吧？就是它一直都是一个非常，而且它是说实话，河南是这个中国炎黄子孙还有华夏文明的一个发源地。一个比如说是西安陕西那边秦始皇兵马俑，对吧？那河南也是一个，而且河南它更早，它比如说尧舜禹时期那会儿就在中原就是河南，所以河南那里其实是有很多中华文明的传家宝在那里藏着的。只不过呢，它可能我也不知道，是地运的关系啊，还是说这个高人都离开了那里啊，还是怎么样？就是它现在的话，这个河南在中国可能就是一个很普通的省份，它经济呢也算中不溜的，什么命理啊，什么这个那个也都算中不溜的。但是实际上你要说到就是说我们都是炎黄子孙的话，那会儿的炎黄2帝基本上就是在河南那一段的，所以他们其实是我们整个华夏民族的一个起源地，的那样子。所以呢，但是你想想看，就是这些地方都在下大暴雨，唯独河南那里没有事儿，而且是2个月不下雨，你是不是觉得这个对比是不是很有意思？那这个题目就留给你们自己去猜，这是为什么？那么我要接着说的是呢，
8月6号这一天，结果发生了什么？大家知道吗？所以更加让我确定，这绝对是一场风水上的斗法啊！为什么呢？因为就在北京突然连续下了1个星期的暴雨，突然停了，洪灾也没了，突然开始酷暑45度大太阳的情况下，河南突然暴雨，而且暴雨到什么程度呢？我待会儿截图发在这视频底下。暴雨到那个城市，因为城市它不是泥土，它那个水就全部积在那个水泥路柏油路上面，就会造成城市里面的涝灾。然后呢，郑州人甚至于都说，老天爷呀，我们等你下雨下了2个月，你现在总算下雨了，但是我也没让你下这么大呀。然后我一看那新闻说昨天8月6号，在北京干旱的情况下，就是酷暑也没有干旱，就是酷暑45度的情况下，河南居然下了10几个西湖的湖水的雨量，然后把那个什么地铁什么的都淹了，那个马路上也都可以开船了，你知道吗？所以这个就太奇妙了。我个人猜想啊，就是我刚才说了，河南过去2个月干旱，然后那个农民都快哭死了，就是说连那个他们的河水啊都已经见底了。然后他们庄稼也在大片大片的死亡，但是那个时候我觉得那时候可能高层还并不知道，或者说没有意识到，这些极端天气也好，不正常的这些干旱也好，还有洪灾也好，会跟风水堪舆有关。我觉得他们是没有往这方面去想。就觉得可能全球今年都起极端天气，但是就像我昨天视频里说的，不是全球都这样，因为欧洲的话，它也就是就是以前我们可能比如说30多度就非常高温了，那今年居然能到38、9度、40度，那在欧洲来说这就已经是非常高温的气候了。但是欧洲并没有什么旱灾或者是洪灾这些东西没有，那么这些东西只发生在中国，所以所以我当时就得出结论，我说这是有人搞破坏。有人蓄意搞破坏啊，就是搞这些堪舆、阴阳、风水这些手法来搞破坏。那么所以呢，我觉得呢，昨天呢，就是在他们首先在这个北京城施法，把这个雨呀给止住了之后，然后他们肯定是把那个龙王也好，还是把那个雨的那个云层也好，就推到河南去了。因为我觉得不可能这么巧合，你明白我意思吗？河南2个月都没有下雨了，然后偏偏在8月6号这一天突然天降大雨，然后把大雨下的，而且它不是河南，不是郑州一个地方啊。我刚才特意搜了一下天气预报，是整个河南省所有的地方全都在下雨，而过去2个月他们全都没有下雨。你告诉我这是巧合吗？我不相信。但是这个故事最精彩的部分还不在这里。我说刚才说的这些全都是铺垫，我进去我必须得做半小时之内，所以我还有5分钟的时间把这个故事里面最精彩的一步要讲完，那就是8月6号的时候，大家不是看到天空中有很多很多的那个就是闪电，就是北京啊，我说的是北京的天上，就是从8点，因为有人说是40分钟，实际上不是的，大概是持续了好几个小时。为什么呢？因为我看到有的视频说从8点半，这个天上就已经开始在闪电了，而且它只闪电，没有任何的声音，也没有雷鸣，也没有下雨，而且皓月当空怎么可能有闪电呢？但是人家就是闪电了，所以这才是天有异象嘛。但是这个异象啊，并不是说真的是什么外星人入侵，不是这样子的，而是中日在空中斗法。我先把这个答案讲出来，你们就知道了。但是我现在接着刚才的话接着往下说啊。那么呢，它这个时间实际上是从8点多钟就开始了，因为当时有人拍视频说从8点半它就开始这里有闪电。那么后来我又看到有别的视频，大概是9点半左右拍的。然后那个9点半拍视频的时候人说哎呀，说现在是北京的时间是晚上9点半，我看这儿闪了好半天了，然后我拍一个视频。那么在他拍这个视频9点半的时候，这就已经持续了1个多小时了，所以并不是说可能有一些目击人他只看了看到了40多分钟，但是我确定这个整个的时长是至少超过1个半到2个小时的。而且说实话，我觉得这些网友，所以有时候现在这个自媒体时代也挺好的，因为大家每个人都有手机，每个人都能拍到这个视频，对吧？所以说全北京城的人，大部分人都看到了这一幕，或者很多人都拍到了这一幕。然后我找到了非常有意思的某一条视频啊，就是有一些视频啊，它就是有很多的那个星星点点这么追逐，那个是很容易看到的，但是你还是不能够确定，我说的就是说他们是我认为当时在云层里面啊，是中日两派风水的高人在那里斗法。
也可能是他们的真身在上面，也可能就是他们在下面做法，然后上面有他们的这个叫什么天兵天将在那里打啊。对，我不确定啊，因为我不太懂这些，但是就是说我推测的话就是这样子。但是有一条视频，它居然抓拍到了一个人影在御剑而行，在空中。晴天就是地方云彩，是不是好看？你看真神秘，对吧？而且它没有雷声，你看。只有这个地儿一直在闪，一直在打闪，也不打雷。因为那个视频清晰的可以看到有一个人影，然后站在一个斜斜的，大概是一个剑，或者是如果是哈利波特的魔法世界的话，那个就是扫帚，但是他是一个人站在一个剑上，然后在空中这样穿行，这样。哇塞，我觉得这个视频真是太厉害了。而且我还看到另外一个视频，那个视频刚才我没找到，我昨天看的，就是明显的看到有不是龙形，因为我们以前看到的龙形大家记得吗？都是黑色或者是灰色的。但是我在那个视频，我争取待会儿看能不能找到吧，把它插在这底下。我今天刚才翻了一会儿，反正没找到。它是白色的光影，这样曲线的运动，而且是穿梭的这样。两条白色的，比那个原来拍到的龙的身影要细得多的，像线一样的这种穿影，所以我猜测那两条白色的光的像线一样的东西啊，就是那两个高手在空中斗法。所以这个故事超级精彩吧？我觉得要拍成电影好好看呐，拍成好莱坞大片拍成玄幻电影会很好看。但是关键是这个电影，这个所谓的玄幻电影是真实世界发生的呀。昨天晚上8月6号晚上，全北京2-3千万人都目睹了这一幕啊。所以多漂亮的一部精彩大片呐！再一次的非常感谢749局也好，还有国内的这个风水高人也好，命理高人也好。救民于水火，这才是他们真正的使命，对不对？好，这就是我今天的视频了。然后我很开心，就是我的视频一发出来，整个世界就太平了。好，谢谢大家，再见。这是啥情况？这是啥情况？北京城是狂风暴雨、电闪雷鸣了吗？我现在在西南6环外的燕山，此时是2025年8月6号晚上9点40，城里面是不是下暴雨了呢？晴天就是地方云彩，是不是好看？你看真神秘，对吧？而且它没有雷声，你看。只有这个地儿一直在闪，一直在打闪，也不打雷。这时候大月亮，远处却疯狂打着闪电，听不到雷声。今天是2025年的8月6号，现在是晚上的9点半左右了，大概是从8点半以后开始闪的，一直到现在还在闪，但是只有闪电没有雷声，所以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在闪。何方道友在此阻截。突发8月6日夜间，北京上空惊现长时间雷暴，不知是何方道友在此渡劫，还是最新研制的气象武器。现在北京的上空全是电闪，并未听到多大的雷鸣声。